闺蜜和我的男友一向不和，甚至有几次闹到大打出手。我以为这就是网上说的有边界的亲闺蜜和懂分寸的好男友，所以对两人从不设防。直到某次出游，我意外看见闺蜜竟搂着男友的脖子，吻得难舍难分。叶晴那个傻子，还真以为咱们两个关系不好呢。不知道我跟你房都开了多少次了，每次我跟你假装吵完架，他还要屁颠屁颠来给我送礼物、赔礼道歉，真是蠢货。不过你可千万别跟他分手啊，不然我上哪找这种刺激感？听着对方毫不留情的嘲讽，我心底发寒，暗自将手机镜头对准两人。既然这么喜欢，让我当你们两个 play 的一环，好啊，那就别怪我把你俩也算计进去。亲情长相守，真情在人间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兰，欢迎观看《真情人间》。房间里的暧昧声响还在持续不断，我指尖发抖，怎么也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幕。我最好的闺蜜沈婷竟然和我的男朋友苏文康搞在了一起，他们两个不一直是水火不容，见了面就要吵的吗？可两人亲密的对话又在提醒我，这一切都是真的。放心，我要是跟他分手，那我宝贝的保送名额不就没着落了？他前2天已经告诉我他的学术报告快写完了，到时候我就偷过来给你，帮你拿到1等奖学金。沈婷闻言满眼惊喜，再次主动献吻：文康你真好，叶晴有这么好的男朋友，竟然还每天泡在图书馆里冷落你，真是不知好歹。不过等他忙完学业，就有大把的时间陪你了。你不会就要为他甩掉我了吧？苏文康像是听到了什么惊天大笑话，冷哼一声：我早就受够他了，在一起1年多，竟然都不让我碰，接个吻都跟木头一样，一点花样都不会。无聊的纯情妹，哪有我的宝贝婷婷好？要不是为了你，我都想现在就跟他分手。他说的义愤填膺，引得沈婷止不住娇笑。而我在门外，只觉得身体里的血液都停止了流动。怎么会这样？原来我以为的姐妹情深和甜蜜恩爱，只不过是他们眼中愚蠢的笑料。竟然一切都是骗我的吗？我忍住上前质问的冲动，踉踉跄跄回了房间，一夜无眠。第2天醒来时，我的眼睛肿得像个核桃，还挂着2个又大又重的黑眼圈。沈婷一见到就跑过来关心我：晴晴，你这怎么搞的？昨晚没睡好吗？我知道了，一定是苏某人昨晚呼噜声太大，吵得你睡不着吧？我都说了别带他，就咱们2个自己出来玩，你非不听。不是沈婷，你什么意思呀？晴晴是我女朋友，我身为她对象，当然得跟着出来保护她。倒是你，电灯泡，怎么哪都有你事儿？又来了，忘了从什么时候起，这2人但凡见面，就好像必须要争出个胜负。起初我以为是2人的占有欲作祟，都想独自跟我过2人世界，还沉浸在被2个人在意的幸福中，甚至傻乎乎的像这次这样，不断创造3人一起出行的机会，想给他们缓解矛盾。可现在才知道，争吵不过是他们掩饰奸情的伪装，夹在中间的那个小丑一直是我自己。眼见2人越吵越凶，我反常的没有进行任何拉架，还是苏文康先摆出一副受不了的样子离开了别墅。他走后，沈婷就一屁股坐在我身侧，又来给我讲那套劝分的言论。晴晴，你看他那个态度，这种情绪不稳定的人，你跟他在一起，迟早要被家暴的。咱俩可是最好的朋友，难道我还能害你吗？我真的不忍心你跳火坑里啊！他眼里的着急不像假的，以前我就是被他这副样子骗得团团转，以为沈婷是真的为我担心，
可惜现在的我已经知晓了一切，所以他说的每一句话都让我觉得无比恶心。大概是看我半天没反应，沈婷一如往常摆出那副恨铁不成钢的样子。不会吧，你还不想分？苏文康到底给你灌了什么迷魂汤啊？我告诉你，你这次要是不分，咱俩就绝交算了。他气鼓鼓地撂下狠话，随即刻意离我坐得远了些，去刷手机。没多久，我就看到他的推荐视频里多出一个2000块的水乳套装，抬眼时他还时不时地往我这边偷瞟，我差点气笑了。以前也是这个样子，每次他和苏文康吵完架，就会不经意地让我发现一些他最近感兴趣的东西。我怕失去他，多贵我都屁颠屁颠送到他手里，哄着他别和苏文康一般见识。耳机、衣服、化妆品，他的日常起居都快因为这个理由被我包圆了。可这次我不过刷到一眼就点了不感兴趣。从前被这对奸夫淫妇坑进去那么多钱，还没想好怎么要回来，现在还想让我继续往里扔，门都没有。因为我的不搭茬，沈婷和我好像陷入了一种诡异的冷战之中，连苏文康都察觉出来几分不对劲。晚饭过后，刻意来问我：“晴晴，你和你闺蜜她吵架了？”我嗯了声。他让我跟你分手，我没同意。苏文康愣住了，毕竟以往这些事我从来不跟他提及，总是变着法的在他面前说沈婷的好话。他一时没想到我的坦诚，竟然连愤怒的反应都忘了装，怪不得我看他好像有点心情不好。你还是去跟他道个歉，哄哄他吧。沈婷人挺好的，你让着他点儿。我没听错吧？他这个天天和沈婷鸡飞狗跳的人，竟然告诉我让着他点儿。我冷笑，眼睛一眨不眨地看着苏文康，可真是奇了怪了。看你俩吵架那架势，我要是和沈婷绝交，你能放3天3夜鞭炮？怎么今天反了性了？还注意到他心情不好，让我哄哄他了。苏文康闻言也意识到自己的失言，心虚笑了笑，就伸手想来抱我。我这不是怕你也心情不好吗？谁不知道你跟他关系最好，要是真绝交了，肯定要哭鼻子。我哪舍得我的宝贝晴晴难过？亲昵的称呼与那夜他叫沈婷的如出一辙。我一阵犯呕，下意识躲过了他的怀抱。你刚抽完烟，味道太大了，离我远点儿。苏文康嗅了嗅自己周身，很重吗？那我先去洗个澡，等会儿我陪你一起去找沈婷，跟她道个歉。听话啊！苏文康压根就没给我拒绝的机会，说完就进了浴室。而我看着他藏在衣兜里的手机，想了想，还是拿了出来。密码没变，依然是我的生日，连屏保都是我们2人的合照。但谁都知道，什么都变了。苏文康的手机里干干净净，甚至没有沈婷的好友。我思索片刻，继续翻找，果然在桌面一份乱七八糟的文件夹里发现了一个微信分身，点进去，赫然是苏文康的小号，和沈婷的聊天记录还停留在刚刚，2人甚至都已经以老公、老婆自居。我翻看记录的手都在抖，骤然想起这个小号的头像我见过，那时沈婷曾大摇大摆地跟我炫耀过2人暧昧露骨的聊天内容，告诉我现在的男人都喜欢这种，还劝我别那么传统呆板，不然男人会被撬走的。只是当时的我一心沉浸在苏文康为我建造的假象中，信誓旦旦告诉他不会的，我的男朋友是世界上最老实的人。回想起那些，我真想为我当时的愚蠢狠狠抽自己2个耳光。我一点一点翻看着2人的聊天记录，尽管在告诫过自己，可眼泪还是一颗一颗忍不住往外掉。整整374天
两人没有一天断过联系。在我和苏文康在一起3个月后，他们就加上了好友。百天纪念日那天，我因为家里有事没法赶回去而伤心自责的时候，他们滚上了床。我和沈婷一起在外逛街，谁又能想到我们的聊天对象其实是一个人。连我在外研学那几日，苏文康每天陪我到凌晨2点，对我说爱我，晚安。其实那时的他怀里正搂着另一个女人，刚经历完一场大战，所有的时间线都被串联在一起，像2个平行世界共同拥有的时间轴。我忍着眼泪将聊天记录一张一张拍下，又若无其事地还原一切，假装无事发生。可没人知道，我真的快痛死了。我还是没答应苏文康的提议，以身体不适为由，早早就回了自己的房间。他虽然察觉到了我的不对劲，但到底没说什么，只让我好好休息就出去了。想也知道，一定是去找沈婷。果然没多久，苏文康就装着一副24孝男友的样子，给我端来一杯牛奶。他态度诚恳，可唇边却有没擦干净的口红印记，那是沈婷最喜欢的色号。请来，喝点牛奶可以安神。我看你这2天好像没什么精神，遇到什么事了吗？杯子送到嘴边时，我微微停顿，突然想起之前每次喝完苏文康送来的东西，我都睡得格外昏沉。偷窥到他们2个奸情的那晚，又恰巧是因为我胃不舒服，只喝了2口就放下了。难道……我一瞬间冷汗直冒，抬眼看着苏文康的笑，竟然显得格外阴森冰凉。他不明所以，只是一味笑着催促我：“怎么了，宝贝？还要我喂吗？快喝了之后就好好休息，明天我们就要返程回去了，得养好精力。”我摇了摇头，现在不想喝，你放那里吧。苏文康表情瞬间有些不自然，却又不好意思逼我，犹豫再三，只好妥协。那好，你一会儿记得喝，牛奶放凉了容易胃胀。他又叮嘱我几句，看我实在没有配合他的意思，才离开房间。在他走后，我马上将牛奶倒进水池，蒙进被子里，装出一副昏睡的样子。果不其然，不知过了多久，苏文康终于折返回来，查看我的状况。身后跟着的还有一个沈婷。2人见我睡着，纷纷放下心来，行为举止都开始逐渐大胆。一阵窸窸窣窣的布料摩擦声后，就是男欢女爱不堪入耳的声音。他们竟然无耻到在我房间里做那种事！你这个坏蛋，在他旁边你都敢，不怕被他发现啊？怕什么？我今天可是放了更多的药，你看他睡得跟个死猪一样，敢惹我的宝贝婷婷生气，就得让他付出点代价。沈婷笑了，还是你对我好。叶晴这2天不知道吃什么枪药了，竟然敢不理我，连礼物都不给我送了。你说他不会是发现什么了吧？怎么可能？苏文康见状，吻着沈婷的唇安抚，我把一切都处理得很好，不会留下任何把柄的。更何况就咱们2个天天吵到红头胀脸的样子，他不可能怀疑到我们头上。等回去之后，我们就玩点更刺激的。苏文康的后半句被他淹没在和沈婷的亲吻声中，我一阵恶心，掌心被指甲掐出深深的月牙痕。我的确心痛苏文康对我的背叛，可更难以接受的是沈婷竟然乐在其中。沈婷家境不好，大一刚开学就因为自己浓重的口音被班里几个刺头嘲讽霸凌，甚至连申请的贫困生奖学金都被人抢走。是我看不过去，带着他一路找到校领导的办公室要个说法。后来我因为常常早出晚归，怕打扰舍友休息，干脆搬离寝室，
他听说后，竟然也要跟我一起，却又囊中羞涩。我直接让他只承担水电费就好，剩下的都我自己来。就这样，我们住在了同一屋檐下，慢慢成了最要好的朋友。我有什么都会分给他一半，他喜欢的我也从不吝啬。我们曾经也喝得醉意朦胧，说要当一辈子好朋友的。到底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我不知道自己那天究竟是怎么过的，只知道从那以后，我心脏的某处好像被我硬生生连根拔起，一点残余都没留。回去的路上，我坐在副驾，一反常态的和苏文康亲密有加。我忍着胃部翻涌的不适，刻意去说些擦边的话，引得他浮想联翩。苏文康原本还紧张兮兮的透过后视镜去看沈婷的表情，结果我没说几句，他的思绪就完全被我带跑，跟着一同附和。男人嘛，尤其是出轨的男人就是这样，你以为他肯为你违背道德就是真爱，其实他永远会被下一个投怀送抱的真爱吸引。沈婷在后座没好气，看似在指责我，实则句句都是在威胁苏文康。叶晴，你清醒一点行不行啊？竟然还要穿那种衣服给他跳舞，他配吗？苏文康，我警告你，你不准配合，我家晴晴可是很宝贵的，你要是敢看，我把你眼睛都挖出来。苏文康冷哼一声，这是我女朋友，我想看就看，我还给她抱怀里看，你管得着吗？沈婷难得的没有回呛回去，大概是他自己也分不清苏文康这句话到底是两人说好的演戏，还是他的真心。我悠哉悠哉欣赏外面的风景，就是这样，火再烧得旺一点，只有烧起来了，两个人才能情难自控，才会犯错，才会让我顺利完成我的下一步。我让苏文康先把沈婷送回家，又借口回学院取东西，让他带我一程。路上，我状似不经意提起自己过2天要回老家一趟。苏文康目露惊喜，却还要忍下话里的激动。回老家？怎么突然要回去？去几天啊？我随口编了句。我妈说户籍有点什么问题，让我回去改改，大概3、5天吧。就是可惜了。我算了算日子，回去的时候正赶上你的生日，没法陪你过了。他的表情若有所思，而后摆了摆手，没事没事，正事要紧，生日年年都有吗？我心下冷笑，还真是体贴啊，实际连那天和沈婷喝什么酒都想好了吧。我不动声色和苏文康各应付着，说了些会互相想念的话。回到家以后，沈婷还在为车里的事和我冷战，直到听到我收拾行李的响动，才探出头来。你要走？我把跟苏文康那套说辞又跟他说了一遍，他听后同样眼眸闪光。那你路上可要注意安全，苏文康那个王八蛋要是惹你生气，你就告诉我，我马上冲过去帮你揍他。我笑笑没接话，帮我揍他，只怕揍着揍着又到床上去了吧。走那天，我趁着他们都有课的时间，拖着行李箱假装离开，却在小区门口拐了个弯，直接去了苏文康的出租屋。随即掏出手机，打开了直播平台，标题就写偷偷给男朋友准备生日惊喜，看看他的反应，要帮我保密哦。直播间刚开就涌进来几十号人，大多是同校的同学，弹幕刷得飞快。哇，你也太浪漫了吧，你男朋友上辈子拯救了银河系吗？对一个感动到哭的直男反应，我对着镜头甜甜一笑，大家小声点哦，别暴露了。我骗男朋友说我回老家了，其实是想给他一个惊喜。说完，我就把镜头对准了苏文康的卧室，假装去准备布置用的东西，其实早就藏在一个安全角落，等着看好戏。天不负我，
没等多久，就传来一阵开锁的声音，紧接着男女亲吻的声音不断入耳，中间还夹杂着沈婷带着几分哭腔的声音：“你今天必须给我说明白，到底是爱我还是爱叶晴？上次在车里，你竟然还说要把他抱在怀里看，你是不是不要我了？怎么会呢，宝贝？我要是不想要你，能这么着急来见你吗？听说你给我准备生日惊喜了，给我看看什么惊喜？”两人的对话一字不落，全被录进镜头里。弹幕瞬间炸了，这声音不是沈婷吗？她怎么在苏文康家里？等等，我怎么记得沈婷是叶晴最好的朋友？他俩每天都形影不离的，竟然背着好朋友干这种事吗？但依然有弹幕劝大家保持冷静，没准儿根本不是他们想的那样。可下一秒，沈婷暴露的着装与两个人逐渐搂抱在一起的身影就强制入镜，弹幕彻底疯了。卧槽！这是我能免费看的吗？叶晴，你管这叫布置惊喜？这他妈是捉奸现场吧？直播间的人数呈几何倍上涨，还有的人看热闹不嫌事大，直接截图发到了校园表白墙上。当然，沈婷和苏文康给我的惊喜还远不止这些，他两人太过于得意忘形，甚至开始继续打我学术报告的主意。文康，我后悔了，我不想再跟他分享你了。那天在车里看到你们两个那么亲密，我都快气死了。他的报告快写完了吧？等他回来你就帮我偷来好不好？到时候咱们两个保送同一所学校，继续在一起，狠狠甩掉他。苏文康正在兴头上，自然沈婷说什么都答应。好好好，都听我宝贝的。到时候我就说是他太忙，根本没时间陪我。他那么蠢的人，肯定还以为是他自己的原因。我再趁机从他身上捞一笔，尽管一切都是我自己设计的。但听着两人这么毫不顾忌地算计我还是觉得心里莫名发酸。我对他们虽然称不上有求必应，但至少也是真的掏心掏肺。没想到反倒养出来两个白眼狼。此时弹幕也纷纷开始为我打抱不平，这两人也太恶心了，叶晴都对他们多好了，俩人竟然玩这一套。而且我经常看到她男朋友和她闺蜜吵来吵去，没想到是演的，吃人家喝人家的就算了，连学术报告都要偷，还要不要点脸啊？轮番滚动的弹幕让直播间的热度久居不下，但因为内容太过劲爆，我的账号没多久就被封禁。不过没关系，中间最重要的一段已经被有心人录屏，在同学圈子里传得沸沸扬扬，我的目的已经达到了。有几个平日和我关系还算不错的朋友来安慰我，我就尽管摆出一副受害者哭哭啼啼的样子。一时间，所有的舆论风向都倒向了我这边。苏文康和沈婷的好事是被导员突如其来的电话打断的。苏文康愤愤接了电话，还没问清楚怎么回事，就被电话那头的吼声震慑住了，赶紧到我办公室来。还有那个沈婷，你们两个一起。他的脸色瞬间变得煞白，而沈婷在旁边不停地问：怎么了？谁打的？苏文康没回答他，只是手忙脚乱地穿衣服，脸上的表情从惊慌到困惑，再到恼火，精彩的像是调色盘打翻了一样。他催着沈婷匆匆抓起外套就往门外冲，沈婷愣了一下，也赶紧跟了上去。紧接着导员的电话就打到了我这里，不过态度截然不同。他一遍一遍地劝慰我，生怕我想不开做出什么傻事，最后才提出要我也到办公室一趟，有什么事当面说说比较好。我同意了。办公室外，我准备敲门的手停在空中，
无意间听到了导员正严厉训斥他们俩：“你们两个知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？”导员把手机往桌上一拍，屏幕上赫然是他们俩在卧室里的直播截图，全校都传遍了。你们要不要脸？苏文康拳头攥得死紧，似是在努力回想这么私密的画面怎么会传出去。而沈婷脸色惨白，嘴唇发抖，这怎么会被拍到？导员，你听我说，这是误会，误会。导员冷笑一声，难道你们两个做出这种有伤风化的事是误会？你们再解释解释，为什么叶晴的学术报告的初稿会在苏文康的电脑里？为什么沈婷的聊天记录里又提到要偷过来？沈婷瞬间哑口无言，眼神慌乱地瞟向苏文康，而苏文康咬着牙，一句话都说不出来。就在这时，我敲门而入，导员，您找我。我红着眼睛看了看他们俩，又看向面前的人，俨然一副要哭的样子。导员见状，立刻将我拉到他身边坐着。好孩子，别哭，我今天找你来就是帮你解决这些事的，别担心。你的学术报告我已经帮你提前申请了专利，没人能抢走。至于他们两个，咱们也商量出一个解决的办法，老师绝对不让你受委屈。苏文康猛地抬头，不可置信地望向我，你都知道了？废话。导员一气之下将桌子拍得震天响，人家叶晴好心想给你布置生日惊喜，偷偷去了你家，你倒好，趁人家不在你对得起谁？我坐在一旁，适时地抹出几滴眼泪。我清楚地看到苏文康投向我的眼神里充满了懊悔，而沈婷看向我时，目光里只有怨恨。导员当着我的面训了他们2个半小时之久，最后实在是骂得口干舌燥，才让我们离开。行了，你们走吧，这件事学校会严肃处理，你们最好做好心理准备。我乖乖点头，跟着苏文康和沈婷的脚步出了办公室。刚出学院，苏文康就迫不及待想来牵我的手，他嘴唇颤抖，双膝一软，险些跪到我面前。晴，对不起，我是鬼迷心窍才会做出那种事，你相信我，这绝对是最后一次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真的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样，没想到。那他想到的是什么样子呢？左拥右抱，一边享受我对他的付出，一边和沈婷苟且偷欢。还是按他们原定的计划那样，偷走我的报告后就双宿双飞，一脚把我踩进泥地里。沈婷没想到前一刻还在说爱她的男人，一眨眼就来低三下四的求我原谅。她干脆也不再装什么姐妹情深，满眼愤恨跑到我面前，文康，你跟他道什么歉？你爱的人不是我吗？他知道了正好，反正你也想甩掉他了。叶晴，我告诉你，我们2个老早就好上了。你以为今天？我知道啊。我坦然打断沈婷的话，我早就知道了。你不会以为这一切真的是巧合吧？我朝他们俩微微一笑，眼神里明明白白写着惊喜吗？苏文康的瞳孔猛地一缩，沈婷更是直接腿软，强撑着才没摔倒。他们终于明白了，这一切都是我做的。不出意外的是，微博热搜爆了，井号高校情侣出轨直播，井号学术剽窃反被女友不小心曝光，井号防火防盗防闺蜜，井号随便点开一个帖子，评论区全是铺天盖地的骂声。这男的也太恶心了吧！偷女朋友学术成果去讨好小三，这闺蜜更绝，吃人家的住人家的，最后还睡人家男朋友，活该被开除。这种人不配读书。我刷着手机，面无表情地划过那些愤怒的评论，苏文康和沈婷的名字
彻底臭了。因为影响足够大，所以这件事学校处理得很快。学术剽窃、道德败坏，严重损害校风校纪，2人直接被开除。导员告诉我这个消息的时候，语气里还带着一丝痛快。叶晴，这件事学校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。我点点头，没说话。其实我早就无所谓了，就算再报复，我曾经付出的真心与我受到的心理创伤，好像都已经无法弥补。可沈婷显然不这么想。某天下课，我刚走出教学楼，就听见身后一阵尖锐的喊叫声：“叶晴，你给我站住！”我回头就看见沈婷披头散发地冲过来，眼睛通红，像是疯了一样。周围的同学瞬间散开，有人举起手机开始录像。是你，都是你害的！他冲到我面前，歇斯底里的尖叫：“是你毁了我的人生！”我冷冷地看着他：“我毁的，难道不是吗？”他声音发抖，眼泪鼻涕呼了一脸：“你明明早就知道了，却设局害我们。你知不知道我现在被所有人骂？我家里人都不要我了，我完了！”我竖起食指挡在嘴唇上：“没有证据的事可不要乱说。你哪一只眼睛看到是我设的局？而且沈婷，你是不是忘了，是你先爬上苏文康的床，是你和他一起算计我的保送名额，也是你们俩在镜头前表演的那么投入，从头到尾我都没有逼迫你们吧？”我上前一步，盯着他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：“这一切不都是你们自找的吗？”他闻言朝着地上狠狠啐了一口：“我呸！用你在这里冠冕堂皇地指责我，你知不知道，我最讨厌的就是你这个样子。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为什么和我做朋友，不就是想用我来衬托你吗？凭什么你一出生就样样优秀，什么都有，我就得受人白眼，任人欺凌？你送我的那些礼物，只不过是随手对我的补偿和施舍罢了。我抢走苏文康，就是想证明我一点都不比你差。凭什么所有人都爱你不爱我？我从来没有想过自己认真对待了这么多年的好朋友，竟然是这个心理。他把我的好当成我对他的施舍，像恨一个假想敌一样恨我。我突然间提不起一点力气，看向他的眼神充满了悲悯和对曾经那个自己的同情。可是我从来没有敷衍施舍过你，你的所有东西都是我亲自挑选的。每次你过生日，我要提前半个月去谋划给你什么样的惊喜。我和我的家里人都提到过你，他们还说让我把你带回家去多走动走动。那时候我们一起出去玩，你跟我说要当一辈子的好朋友，我当真了的。沈婷顿住了，像是被雷劈中一样僵在原地，嘴唇颤抖着，却说不出一个字。周围的同学窃窃私语，有人小声说：“叶晴对他那么好，他怎么有脸来闹啊？”沈婷突然崩溃了，猛地扑上来想抓我。我不相信，一切都是你的借口，我不相信。还没等他碰到我，2个保安已经冲了过来，一把架住他。他疯狂挣扎，像个疯子一样嘶吼。保安死死按住他，直接往外拖。我站在原地，看着他被拖走的背影，忽然想起大一刚认识他的时候，那时候的他怯生生地站在教室角落，因为被同学嘲笑口音而低着头。是我走过去，朝他伸出手：“别理他们，我们一起坐吧。”而现在，他像个疯婆子一样被保安拖出校门，嘴里还在咒骂着我：“叶晴，你这个虚伪的女人，我恨你！”他的声音渐渐远去，最终消失在风里。我收回目光，转身离开。有些人大概从一开始就不值得同情吧。沈婷彻底消失了，有人说她回了老家，有人说她去了南方打工，
还有人说在某个酒吧见过她，浓妆艳抹，眼神麻木，但没人真正在意她的去向。毕竟，一个背叛闺蜜、自食恶果的人，不值得吸引太多人的目光。我的生活却彻底翻篇了。保送的通知书下来了，导师亲自给我打电话，说我的学术报告被重点期刊收录，甚至有几所国外高校发来了交流邀请。我收拾着行李，准备离开这座城市，这里已经没什么值得我留恋的了。可偏偏在我最后一次去商场买行李箱的时候，撞见了一个熟悉的身影。叶晴，沙哑的声音从身后传来。我回头，看见一个蓬头垢面的男人站在不远处，眼神浑浊，衣服皱巴巴的，像是很久没换过。我愣了2秒才认出来是苏文康。他瘦了很多，颧骨突出，眼下青黑，整个人像是被抽干了精气神，完全没了当初那个意气风发的模样。他死死盯着我，嘴唇颤抖着，突然扑通一声跪了下来。周围的路人吓了一跳，纷纷侧目。叶晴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他声音哽咽，眼泪鼻涕一起往下流。求求你原谅我好不好？我现在什么都没了，学校开除我，家里也不认我，我连工作都找不到。当初的事是我做错了，但是全都是沈婷那个贱人勾引我的。是他说你每天泡在图书馆里，心里根本没有我。我一开始拒绝过他的，但他坚持不懈地给我发那些照片，还不断告诉我其实你根本没那么喜欢我。我一气之下就想报复你，让你在意我。我真的只是这种想法，没想过和你彻底分开的。我静静地看着这个面容邋遢的男人，心里隐隐泛起一丝波澜。在他期待的目光下，扬手给了他一巴掌。苏文康，做人不能这么不要脸。我承认沈婷在这件事上脱不了干系，她有她自己做错的地方，但你不应该把所有的过错全都推到她的身上。你说是她勾引你，那难道和她开房这件事是她拿刀架着你，逼迫你去做的吗？难道你没有从中受益吗？事情没有败露之前，你一口一个宝贝，现在东窗事发，你又把所有的脏事全都扣到一个女人头上，你当我是好骗吗？你觉得我会不分是非黑白，只针对第三者，然后被你花言巧语蒙骗2句，就跟你好好把日子继续过下去，是不是？苏文康，你想得太美了。我语气不善，绕开他转身就要走，他却猛地扑过来，一把抱住我的腿，哭得撕心裂肺。叶晴，你不能这么狠心，我们在一起那么久，你就一点旧情都不念吗？我低头看着他，忽然笑了。苏文康，你是不是忘了？我慢慢掰开他的手，语气平静的可怕。当初你满心欢喜背叛我的时候，可没想过什么旧情。我后退一步，拍了拍被他碰过的裤腿，像是掸掉什么脏东西，随即转身离开，头也不回地说道：别再出现在我面前了，你不配。身后传来他崩溃的哭嚎，还有路人的指指点点，但我没再回头。等我置办完所有走出商场时，阳光正好，我深吸一口气，拉着新买的行李箱，大步走向马路对面的出租车。凡事过往，皆为序章，我那崭新的人生从这一刻才要刚刚开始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真情人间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